不得放肆！
造化造化，是师兄的筋斗云嘞！我正愁该如何捞你，不去这云倒是乖滑，想是他在这山间云雾里躲藏了多年，感应到你的武根，祭起救主人，恰巧救你一命。他既认得你，倒不如先使唤使唤他。 我虽能化风，可驮不动你的肉骨凡胎。天兵天将来了这许多，山里定有大事发生，我们且去瞧瞧。